我的手头呢刚刚拿到一位网友的提问，他说我是一个非计算机相关专业毕业的，我非常喜欢互联网这一行，并且希望能够进入这一行工作，成为行业精英，请问我可以通过什么样的渠道进入互联网行业？我应该怎样让老板认可？这几家这个互联网公司我看招聘都在这个几大招聘网站招聘，不是在那个几大招聘网站上求职，我们都觉得很可笑，还只是传真，没有传真简历这件事儿了。所以我觉得到那儿去看看他们在招聘什么，然后登录这些网站，也一定打开这些网站都看，它有一个页尾的导航条上一定有招聘信息，你打开看，那是招聘的好多。我想问问您，您拿到一份简历以后，您觉得什么样的简历能吸引您？我不知道我是不是代表很多互联网公司，因为互联网公司特鼓励创新，特鼓励洞察力，所以我最喜欢的看到的简历，不管哪个层级，包括主管层级啊，我都希望看到的他附上一点自己对这个互联网这个认识，写上一个不要再长啊，什么400字的一页纸的东西，我有什么样的实习经历列上，这是我想互联网公司。当然你这个实习经历一定跟你要从事的求职的那个几个岗位相关，别跟岗位不相关的，这个求职简历非常重要。但是反过来啊，你去应聘人是 IBM 啊什么联想啊，你可不要给人提意见啊，很多大的传统公司有规定的啊，6个月以内你是不能提不同意见的，执行执行再执行。我想问一个简单的问题，就是这个简历对您来说您可以容忍的极限是多长？大概是3页，第一页都是 ABC， 你什么教育背景的也谈不上了，就3行了，实习背景啊，然后就是你对什么问题的认识，1、2、3，3页为好。简历的制作过程中啊，怎么描述自己的这个成长，这个过去确实有细节，比如现在大陆开始实行了，越来越在意你在学校担任什么职务，参加哪什么社会活动，不见得是商务的活动啊，当过副班长啊，或者当过什么学生会的干部，这都是吸引人的。社团好像大学谁都可以组建一个社团，好像很容易，实在你到哪儿确实都没当个小官，你在大学你总自己想过要干什么一个组织，搞过一个什么事件，你说那个事件你发起了，你如果一张简历就是中学哪个学校，大学什么学校，那这个确实谁会喜欢呢？实在不行说你就说你确实爱读书的人，你饱读就是个美学著作也行，或者你说你大学4年主要在玩网游，你有什么启发也行。有没有哪一种简历是让李总您看了以后特别不喜欢的？您讨厌看到哪样的简历？我讨厌看到的可能是很多人都讨厌的，就是他写了自己的观点自己的见解，然后呢他就直接说我有一个秘诀，我有一个绝招，能让你们当当网的流量怎么怎么样，能让你们当当网的业绩怎么怎么样，竞争这么充分，我不信一个在校生有一个秘诀让我们都忽视了。